其实网络的力量我们都看过了哈，尤其是这个阿拉伯之春啊、茉莉花革命啊等等，这些都是因为网络的便利号召起来的。那么其实这样子的模式放在马来西亚，用网络来推翻一个政权，做得到吗？我的看法是，刚才我一直在强调，就是说当你在网络上发表任何讯息的时候呢，你是必须要负责任的。那么当如果你是用你自己的真的账号来做这样的事情的话呢，我觉得你就你个人作为一个人民的这个权利，你要做这样的一个事情是没有错的。但是问题是你躲在你所怎么讲呢，就是说网络的一个，就是说你并不是以你真实的姓名，但是你是有策划的、有计划的、连续性的来做这样的事情的时候呢，政府要把你找出来，来寻求你背后的动机和这个，我觉得根本这个是没有错的啊。而且就是说我刚才已经讲了，在这些法律底下，你其实当调查不代表你有罪。同样的，今天在网络上，当有任何的事情被揭发出来的时候，在法律底下，你还没有被定罪的时候，你也不能够未审先判啊。对啊，所以他的这个他的精神，我觉得，是这样，就是我们必须要从就是说非常一致的，不能够说放在这里有不同的做法，放在另外一个方面我们有不同的做法，只不过因为这位是首相，这位是一个平民，我觉得不管是首相或平民，他所拥有的这个权利，他平等的，是平等的，对，对。但是现在的那一些所谓的，比方说 Sara Report， 他们是扮演一种揭秘的角色啊，一种媒体的角色。先不论他好还是坏了哈，那么这样子的一个揭秘的角色啊，是应该享有豁免权，又或者是 okay， 现在的问题就在于，他所揭的密是真的还是假的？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对 对， 对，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如果他所揭的密并不是真的，你让他继续这个样子下去，他会造成的是怎么样的一个影响呢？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关键的一点。所以我们不要模糊了整个视线，就是认为就是说，我们就认为就是只要你采取的这个你就是不对。当然我还是觉得就是说，如果你问我，我是觉得就是要立刻的控告。哦，可是有人说，我们不知道他是真是假吧，已经被关闭了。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重点。OK， 我已经说，我刚像我刚刚说过的，媒体也不享有绝对的自由，媒体也需要为他们的言论负起责任。所以今天如果说，可是今天政府作为一个他自己作为一个说，今天揭秘对他不利。那么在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之下，他采取的行动，他不是去把整个事情的真相用更透明化的方式来去解释出来，他做的方法是把对方去关闭起来。这个说法的话，我觉得做法上说不过去。很简单，平面媒体难道没有造假的吗？如果我们去计算林冠英去起诉巫杜善的次数和他胜诉的次数，最近好像前几天林冠英又起诉了这个 FMT， 然后那么也胜诉了，没记错的话好像还得到了30万的一个赔偿。那么我没看到政府讲说要去关闭 FMT 啊。所以今天最大的问题我觉得是在于说 FMT， 如果说Sarawak Report 报打是虚假的，你为什么不起诉他诽谤呢？这是第一，这是第二。今天我觉得你要去关人家照样翻墙，这是真的。你这里说还在翻墙看吧？那我们只要一问一下，坦白说，那个令就过来了。是，你要翻墙，你在中国都管不了飞书，你觉得在马来西亚我们能够管得到 Sarawak Report 吗？所以你要翻墙，大家去看的时候还是看得到。所以今天政府，今天我觉得。我退100万步来讲，我就算真的认同你 Sarawak Report， 你是诽谤性的，你是错的报道。这个时候政府你做的最失败的地方，并不是在于别人去诽谤你，而是为什么别人对你的诽谤，你都没办法很清楚的去解释出来。26亿，我们就谈回这个首相的26亿，是26亿怎么来？是
谁捐的？谁捐的？这些是我觉得是最 straightforward 的问题。是，你能够解释得一清二楚，大家不会背后有这么多故事，网络上不会每天人都在唱这个故事。所以你如果没有办法给出一个能够让大家幸福的理由，你的做法是关闭 ，I don't care， 我就是让你关闭。我觉得就是说，在沙劳越的这个沙劳越 report 这个方面呢，政府现在已经开始要去，就是说要去控告，是对吧？要去控告，发了逮捕令，对，也发了这样的一个，就是说要去控告。对，所以我觉得就是说，政府并没有害怕在面对这样的一个审讯的这个过程。但是问题是，当他采取这样的一个行动的时候呢，我相信就是说，已经到了一个程度，觉得就是说，他必须要去做一些这样的一个处理，使到这个事情，因为目前所产生的一个问题就是说，人民对于 Sarawak Report 所报道的所有的东西呢，其实是照单全收，他并没有去质疑他的这个报道到底是正确还是不正确的。就这一点来讲呢，我觉得就是说，也许执法的人或者下令的人，他会觉得这个已经造成了对他的一个不公平，所以跟着下来的这个法律的这个法庭的这个审讯呢，我想他就会使整个事情呢，就是回归到这样的一个正轨。所以当我已经说了嘛，就是说在网络上的一个最难搞的一个地方，就是只要比如说今天不管是我是你都好，只要你今天被人指责某一样事情，整个网络兵团全面的去攻击你的时候，在网络上你就失去了控告你的人必须证明你有罪，但是在网络的世界上是你自己必须去证明你自己没有罪。所以我觉得就这一点方面呢，就是说我们也必须要了解整个的这样的一个情况，不能够说因为 YB 念群的一个说法就是他是全面的认为这个东西是肯定是真的，对吗？我倒不敢这么去讲，可是我就觉得这个是非常有趣的一点。当然我是觉得它可信度非常高，可能美芬姐的看法就会不一样，可能就觉得它的可信度非常低。事实上，我们也有一个所谓自称是 Sarawak Report 的前职员出来说，他说了一句话，他说其实 Sarawak Report 的这个报告呢，98%是造假的。所以这就出现了一个非常有趣的问题了。如果今天一个网站，它98%的消息是造假的，新闻是造假的，你这个政府都没有办法很仔细的去告诉人民到底它那造假的部分是什么，反而选择去关闭它。你觉得这个时候你这个政府是不是显得太过无能了一点呢？这个是我觉得，因为对我来说最难分辨的东西，最难辩解的东西是它90%真一层假，而那一层假的东西可能就是最刀肉的那一刀。哎呀，你明白我的意思吗？是是，他就是说，哎，今天我确实跟这个人吃饭了，我可能也跟他认识了好多年，他可能也真的是一个发展商，可是他就在后面加了一段，就是哎，吃完饭后张念群拿了这个人的500万。这种90%真1层假的新闻，你很难去反驳有些时候。可是如果说今天 Sarawak Report 给的消息是像那个所谓自称是前职员的人说的 是九成假，那你的政府都没有办法很好的站出来去解释到底假的部分是什么，然后你要用的手段就是我就是把你关掉。我觉得这样的做法也显得太过窝囊了一点了。